台北大直的日式松饼店招牌苏芙蕾厚松饼堆叠8公分高，吸睛诱人。巴尔萨醋蜂蜜鸡排松饼一次满足了咸甜两种欲望。基隆有一家排队水煎包店，鲜肉水煎包鲜香喷汁，高丽菜肉水煎包脆甜爽口。台北虎林街黄昏市场的炸鸡摊，招牌炸鸡腿汁多肉嫩，限量35元的鸡排，晚来可就吃不到了。请锁定本周日晚间8点《非凡大探索》。